化喷洒车是城市道路清洁的主力军。今天我给大家介绍一下这款4×2洒水车在使用中的注意事项。这款洒水车能够适应城郊的各种道路运输条件。它可以根据客户的要求进行道路清洁、草坪灌溉、排水、运水以及消防应急等等。操作人员可以在驾驶室操作整车上装的各种机构来完成工作。洒水作业中，变速箱换挡时需踩下离合方可换挡。操作取力器开关时，应先踩下离合器踏板。不作业时，需将取力器开关关闭。水泵禁止无水运转，否则将会损坏水泵。水箱设置有低水位报警，报警时应及时停止工作。这款洒水车操作中的注意事项就介绍到这里。如果对我们感兴趣的话，请关注我们。下期再见，拜拜。